Oh my, she's a long way from suburban towns. Came to the city for the love, got her hurting now. 好像广拍抓自己。我要给你配音，Show you 啊！这是我们的房间。哇，还有椰子喝，还有椰子喝耶！幸福。你跟个哈达？那个哈。多少钱？多少钱200。人民币啊，我不要了。哇，好漂亮呀！哇，你是嘻哈 boy， 打死了，买价。我们俩人怎么不凑齐了啊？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虽然是雨天，但是我们有雨天的壮观。又下雨了！哎呀，快上车，快上车！又来逛超市了，每日一逛。哇，今天我还吃这个，好贵，这个50块。我们买了好多泡面。我们现在去看那个足球表演。哇，你们的位置好好。孩子，3小周玩什么运动啊？我玩风衣。风衣多吃点，孩子多吃点。不好吃，我还是回去吃泡面吧。别来了！叫麻了。我们是冠军。一早上起来看到了彩虹。我们现在要坐这个船去军舰岛。你在偷吃什么呢？一点都不好吃。Go， 出发喽！妮妮，这里漂不漂亮？哇！我宝宝搁浅啦！哇塞！哇塞！你一直叫，等下不好看就死定了。审片时间到。检查。哇，好好看啊！我也要人夸。好美，好美，美晕。再说一遍刚刚说的话，我说宝宝你别掉下去了，你掉下去我就没老公了。看 MV。我们要赶去下一个景点了，跟着聂耳去旅行。我的肉，鳄鱼头，你被它吃掉。我跟他亲嘴。今天是特别好看的一个天气。早上好，今天我们的项目是摸魔鬼鱼。哇，这一直吗？它的名字叫李小龙。让我摸它心脏。哎呦，不敢。哦，是的，一下就痛了。它长得好恐怖。别，你上面肥肉全出来了。来。哇！拜。今日晚饭。大西口。然后我就很得意。3、2、1，开始。睡了3个小时，爬起来变化了。这些是花花，这是一个很困的。
你现在好像孙悟空，你知道吗？哇，你要完成了，这是我和我宝石店。谢谢。哇，我的刀针，哇，这样子好看见。你喜欢吗？哇，你看，好水，250块钱，因为所有的都要打香的，松掉了。你看这么贵的冰淇淋，大汉堡的汉堡，他们那个东西好吃吗？大块不够，那个大。对。好黑。扇我一脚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好的。哇，吓你！无聊。拜拜拜拜。在巴厘岛的最后几个小时，巴厘岛是何物？在塞班岛的最后几个小时，我们终于出门逛街啦。像我们当地的那种精品店。那家店不好逛，我们换了这家店。好可爱，好肥。这家的2个，爱你。妮妮的帽子18块，但是我们在商店楼底下买了36。到了，这个是小红书特别火的这个泰餐，叫做 Lucky View， 让我鉴赏一下。他们这里上菜很慢，我们等了半个小时了，一个菜都没上。哇，真的分量这么大，难怪这么贵。一般般就是。海鲜炒饭很难吃。我喜欢吃炭烧的，但我没想到把炭烧做成这样。我要写一个。妈妈画了个什么？这是你吗？对呀。干嘛给我用屎黄色？因为你的头发是屎黄色。拜拜。